口水呛啊，不至于哥，吃太香了。我给你留，你吃太香了，是吧？我给你留，我给你留。我接着吃了啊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我期待已久的食材——海南的鲜活大花虾。这玩意儿呢，其实在北京不是特别容易买到鲜活的，一般都是冷冻的，并且冷冻的它都特贵。我发现这玩意儿生命力挺强的，这个脱离了海水就这么放着，都还挺有精神的。没想到它还挺能蹦啊，吓我一跳。我这一盆呢是2斤啊，1000块钱。等于就是1斤500，这玩意儿我觉得在海虾中应该是除了龙虾，咱们日常吃的话最贵的了。鲜活的什么牡丹虾、鳌虾也就不过如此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准备用2种方法，一种就是我特别喜欢的生腌啊，鲜活的；还有一种呢就是盐焗。这2种就是我一个是熟着最喜欢吃的吃法，一个就是生着最喜欢吃的吃法。因为在做这些视频前呢，我也是上网查了得有10几种甚至20几种别人生腌的视频，他们基本上没有统一的配料，有潮汕的，有泰式的。然后我总结出来呢，一个我觉得啊最好吃的吃法，那就是首先啊，先准备一盆冰，里边铺上柠檬，然后就是处理这个虾。这个虾呢，去掉虾线，剔除虾线后啊，直接就是把虾头切下来。为什么要切掉虾头呢？因为这个虾头其实你给它直接用盐烤也很香，它这一块的肉啊都要保留在虾头里，就是它这个虾黄，这就是另一道菜了。也就是说今天就是大花虾3吃，去完头之后呢，就可以给它剥虾壳了。哇塞，它这个大花虾的虾肉上都有纹理，而且这个鲜活的大花虾虾肉的质感特别 Q 弹。不过这个鲜活的有一点不好呢，就是它没有冰鲜的或者冷冻的那个虾壳好剥。呀，还真断了，它还动呢。现在抽出这虾头，太残忍了，今天要做个梦。放在准备好的柠檬和冰块上，然后加入苏打水，抓几下，就算大功告成了。这个呢，先让它泡着，用冰水弄这个虾肉，主要呢是为了把它这个虾上面的粘液和虾血清干净，同时呢能让它的这个肉质更加的紧实，口感更加的好。泡的过程中呢，就可以准备腌料了，1碗鱼露，一点白醋，一点酱油，再多来点甘蔗糖，加点矿泉水，小火加热，主要是为了让糖融化的同时降低点鱼露的臭味儿。等冷却后，倒入提前准备好的柠檬、香菜、小米辣、蒜片、小青柠中。我这个配方呢是根据自己口味调的，你们可以根据自己喜欢辣的多搁点小米辣啊，喜欢酸的多搁点柠檬。然后呢就可以把这个苏打水清洗过的这个虾肉啊放在纸上，擦干水分，用这个苏打柠檬冰水清洗过这个虾肉呢，上面一点粘液都没有了，而且肉质特别的紧实。最后呢就可以把它们全都放在这个腌料里边啊，泡好了，附上保鲜膜，给放在冰箱里冷藏1到6个小时。这个冷藏的时间呢，完全取决你想吃的口味重一点呢，那就给它腌的时间长一点。你要是口味轻的话呢，就可以少腌制会儿，因为这个虾本身它就可以吃刺身啊，所以说完全不需要用酒精杀毒之类的。我个人的口味呢，就是放冰箱里腌2小时就差不多了。等虾腌制的差不多了，准备一口锅，倒入大颗粒海盐、花椒、八角，然后大火炒热，再放点干辣椒，把去除虾线的大花虾整只的放在这个锅里盐焗，同时把虾头放在铺好海盐的锡纸上，烤个20分钟就
就算大功告成。OK 啊，终于全准备好了。首先呢，咱们先尝尝这个盐焗的虾头剥开，这个虾的红膏都给烤出来了。哇，这个闻起来花椒八角的香味特别的浓郁，不知道焗的入不入味儿啊？先来一口尝尝。咸淡正很好，甚至吃出了鸡蛋黄的那种香气。好吃是真的好吃，但是啊，这个得少100块钱一只，70、80一只的虾，感觉用盐焗的做法有一点浪费，因为它味道虽然香，但是这个鲜活的大花虾感觉并没有吃出它的特点来，口感呀，还有它的这个甜度都被这个过度的烹饪给盖掉了。这个是烤的大虾头，虾头也特别的香。再来一只啊！不过说实话，这个做法，如果你弄上鲜活的黑虎虾呀，或者别的虾，也不差。这么一包虾头，完全带着膏都炖出来了。这种盐焗的海鲜真的太香了。哇，还剩仨，给生小哥留着点，等会儿再吃。尝尝今天的主角啊，重头戏，生腌的大花虾。本来大花虾这玩意儿就贵，还是鲜活的，我觉得必须得吃生腌。来一条，哇，看这个颜色已经完全腌制入味儿了，尝尝啊，这个真的是吃之前都开始分泌口水了。这个口感只有活虾能办到，吃进嘴里咯吱咯吱的。虽然腌料很足，但是这个大花虾海鲜独有的甜，慢慢就会回味出来。除了鲜，没有任何的异味，完全不腥。这种活虾直接腌制的口感，跟冰冻过的那些冰鲜虾完全不一样。像大家在一些餐厅吃的虾的刺身，那个虾肉的口感都是软糯的，吃进嘴里是那种绵绵密密、滑滑嫩嫩的。但是这种还活着的，马上处理掉，给生腌，它这个口感是那种脆脆的。你看，虾肉越嚼越甜，味道其实不用过多形容了，大家应该能想象出来，鱼露的那种鲜，然后香菜的香，柠檬的微酸，大蒜、小米辣，这个融合在一起，这个配方，我觉得再多腌1个小时、2小时，让它的咸度更入味儿的话，和上大米饭吃肯定贼下饭。再来一只，这只我直接一口闷了啊！哇，太过瘾了！咸香辣咸，微酸，越嚼越甜，越嚼越甜，嘎嘣脆 ，QQ 弹弹，完美。留点跟摄影小哥还有家人分享。那咱们最后做个总结的话呢，就是大花虾，如果是鲜活的，
特别推荐用我这个生煎的方法去试试，并且这个生煎的配方不是固定的，根据自己的口味啊，多加点什么，少加点什么，完全因人而异。然后今天跟大家分享这个盐焗的做法，不是特适合这种特别贵的这种适合吃刺身的海鲜，你买一个小鲍鱼呀，或者弄一些大蛏子，或者普通的虾，这么做也巨香无比。另外就是这个虾尾刺身剩出来这个虾头，你可以直接用盐烤，也可以直接用你任何喜欢的做法去做，虾头的膏也非常的香。好啊，那么这期视频呢就分享到这儿，如果喜欢我的话记得关注哟，下期再见。